你好，请问你要去哪？我爱到新兴车站，请问跳表上钱系么？到新兴车站是200块，老跳表价钱差不多。好，欢迎你到新兴车站。这座车头的历史超过100年，融合欧洲式老日本式的结构设计。头摆咪是爱到台湾纵贯铁路的最高点。哇，我俩下当然去了呢。秋区唔系要坐两天团桥咩？是啊，两天团桥咪有100年的历史，经过2摆台湾政府大体统所留下来的团桥历史痕迹，当有意思哦。很有意思，该我一天爱去。该位很有台湾第一座的铁道磁行车，欢迎你去体验。一天当好搞。等下你就坐在对新兴车站坐铁道磁行车到两天团桥，这款磁行车前特别是两难重新的，坐在用天气飞冲天呢。安怎么？硬体上的安全设计未做到当好。有 GPS 定位，老磁通二任拖缆到秋山线铁路轨路会经过3座铁桥、8座磅龙，非常安达的去体验。感觉当站。到嘞，这位就是新兴车站。是吗？终于聊到欢喜。